现在多人大空间技术呢，已经变成一个文旅行业的一个新宠。我们做这个的契机呢，是因为我们在10几年前就开始对三星堆，考古发掘大棚里边的一些考古数据做了一些采集。对，那么经过了这几年的一些采集，我们有了一些原始的考古数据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加上一些故事线，然后通过多人大空间这种模式来去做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呈现。文博就比如说你说考古的数据，它发掘过后它就不会再存在了，所以说它需要一个虚拟的这样的一个场景去还原它，去穿梭到那里去观看。看到了好几个坑，然后里面有很多刚才在那个馆里面看到的一些实物，感觉挺好的。到了遗址以后，身临其境的这种感觉嘛。然后最后还有一个环节可以进到那个3号坑里面去，近距离的去触摸这个青铜器和这些实物，挺真实的。